最近的国产剧市场真的越来越有意思了。有的剧开播前声势浩大，结果播出之后却让观众大呼失望；有的剧原本并不被看好，却凭借女主角的人设和剧情节奏一路逆袭；还有的剧靠着顶流演员和虐恋剧情，硬是把观众牢牢锁在屏幕前。今天我们就来盘点近期热度和口碑都非常受关注的4部华语剧集。这4部作品虽然都是网络剧，但类型完全不同。一部是天才学霸爱情，一部是古装复仇，一部是民国虐恋，还有一部直接把故事搬到了阴暗的地下实验室。更有意思的是，田曦薇、胡一天、孟子义、何宇、张凌赫、王楚然等热门演员全部出现在这份榜单中。那么，到底哪一部最值得追？第一部《天才女友》，目前指数74.28，暂时排在第1位。主演阵容包括田曦薇、胡一天以及赖伟明。从演员阵容来看，这部剧其实非常有吸引力。田曦薇近年来的人气一直不低，而胡一天也拥有大量青春剧观众。再加上天才少女加高智商爱情的设定，《天才女友》开播之前确实让不少观众充满期待。尤其是女主林之夏的人设，她被设定为拥有174智商的物理天才少女，听起来是不是非常厉害？问题也恰恰出现在这里。很多观众看完之后发现，所谓的天才感，更多时候是通过台词、旁白和人物设定告诉观众，而不是通过剧情真正表现出来。简单来说，就是角色一直告诉你他是天才，但剧情却没有充分证明他为什么是天才。这就让部分观众产生了一种非常明显的违和感。尤其是在一些竞赛和专业场景中，如果观众稍微懂一点基础知识，就可能发现部分细节并没有想象中那么严谨。而原本应该成为全剧最大看点的高智商爱情，最后又慢慢回到了熟悉的偶像剧套路。两个优秀的人互相欣赏，然后逐渐产生感情，听起来很浪漫。但如果人物之间的智力碰撞没有真正建立起来，那么所谓的天才爱情就很容易变成普通偶像剧披上了一层学霸外衣。另外，田曦薇和胡一天的表演也没有完全达到部分观众的预期。一些感情戏比较平，人物情绪缺少层次，两个人之间的化学反应也没有想象中那么强烈。当然，这并不意味着《天才女友》完全不好看。它最大的优势依然是演员阵容和题材的新鲜感，只是观众现在对于国产青春剧的要求越来越高了。大家想看的已经不只是漂亮演员加甜蜜恋爱，而是真正符合年龄、符合人物逻辑，同时又足够真实的青春故事。所以，《天才女友》能够拿下74.28的指数，已经证明它拥有相当高的关注度。但它能不能真正成为爆款，还要看后续剧情能不能把天才2个字真正演出来。接下来第2部就是近期讨论度非常高的《百花杀》。这部剧目前指数72.18，虽然比《天才女友》低了一点，但在不少观众眼中，它反而成为了近期最大的意外。主演是孟子义、何宇和徐正熙。《百花杀》一共36集。它并不是那种制作规模特别夸张的大型古装剧，但在竞争激烈的暑期档里，却慢慢杀出了自己的存在感。而这部剧最大的亮点，毫无疑问就是孟子义饰演的沈西河。这个女主角和很多传统古偶女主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她不恋爱脑，她不把爱情放在人生第1位，更不会为了所谓的爱情不断牺牲自己的事业和原则。沈西河背负着灭族之仇。他回归之后有非常明确的目标：复仇、掌握权力、改变自己的命运。所以，当爱情和事业真正发生冲突的时候，他不会毫不犹豫地放弃一切去追男人。这一点恰恰戳中了很多观众，因为现在越来越多观众已经看腻了那种女主为了爱情什么都不要的套路，大家更希望看到一个有目标、有判断力、有行动能力的女性角色。而百花杀至少在这一点上做出了明显区别。当然，它也不是完美作品。如果从权谋剧的标准来看，剧中的斗志并没有达到非常烧脑的程度，一些反派人物的动机也比较简单。和真正重逻辑、重权谋的古装剧相比，百花杀还是更加偏向爽感和娱乐性。
但如果你只是想看一部节奏比较轻松，同时女主足够清醒的古装剧，那么它依然值得关注。尤其是对于那些已经看腻了恋爱脑女主的观众来说，沈西河这种人物设定确实有一定的新鲜感。第3部，这一秒过火，目前指数71.21。这一次，张凌赫和王楚然联手，把观众带进了一段充满误会、身份差距和时代动荡的民国虐恋。张凌赫饰演慕容清逸，王楚然饰演任素素。从题材来看，这部剧就已经自带一种非常浓厚的虐恋气质，因为它并不是简单的甜宠爱情，两个人的关系从一开始就不断受到命运的捉弄。假死、身份差距、误会、家族秘密、国家危机，一个接一个的矛盾不断出现。观众刚刚以为两个人终于可以在一起，下一秒剧情又可能直接给你来一个反转。这种连续不断的情绪拉扯，也成为这一秒过火最重要的看点之一。尤其是张凌赫，这一次他在人物情绪上的处理明显更加克制。很多时候，他并不是通过大哭大喊来表现痛苦，而是通过眼神、停顿和细微表情，把人物心里的挣扎慢慢释放出来。这种越克制越痛苦的表演方式，也非常符合民国虐恋剧的气质。随着剧情推进到30集左右，家族背后的秘密逐渐浮出水面。与此同时，国家层面的危机越来越严重。原本只是两个人之间的爱情故事，也开始和更大的时代背景联系起来。这也是这部剧比较吸引人的地方。爱情不再只是爱情，人物的选择开始被时代、家族和身份共同影响。当然，这一秒过火也存在一些争议，部分剧情为了制造冲突会显得有些刻意，一些人物行为缺少足够合理的铺垫，配角线也没有得到特别深入的展开。所以，如果你追求的是绝对严密的逻辑，它可能无法让所有人满意。但如果你喜欢民国、虐恋、误会、身份差距，再加上不断反转的剧情，那么这部剧依然非常容易让人一集接一集追下去。而现在排名第4的是一部完全不同风格的作品《人鱼》，指数66.06，主演包括刘思、张开泰和黄杨钿甜。如果前3部都是爱情和人物关系，那么《人鱼》直接把观众带进了一个阴暗、封闭而且充满危险的地下实验室。故事设定非常简单，一个父亲为了救出被困在禁区里的儿子，冒险进入地下实验室。可是他没有想到，在这个封闭空间里，等待他的并不是普通的危险，而是一只曾经被人类囚禁并接受残酷实验的神秘人鱼。从这里开始，整个故事就从亲情救援慢慢变成了生存逃亡。黑暗的水下空间，封闭的实验室，神秘生物，不断追逐，这些元素组合在一起，让人鱼拥有非常明显的惊悚和生存电影气质。尤其是一些水下镜头，整体氛围比较压抑，观众能够明显感受到一种逃不出去的窒息感。但人鱼并不仅仅想讲一个怪物故事，它真正想讨论的是人类的贪婪。为了利益，人类捕捉人鱼；为了研究，人类把它们关进实验室，甚至进行残酷的解剖和实验。当人类不断突破自然的底线之后，最终也必须承担相应的代价。这个主题其实非常明确，但是从剧情完成度来看，人鱼依然存在不少问题。部分情节缺乏逻辑，反派人物的塑造比较单薄，一些动作戏也显得不够精细，再加上特效没有完全达到让所有观众满意的程度，因此它更适合被看成一部偏娱乐向的网络惊悚作品。尤其是结尾部分，节奏明显加快，一些前面埋下的伏笔没有得到非常完整的解释，所以它的优势是气氛和设定，而不是严密的剧本逻辑。说到这里，4部剧的特点其实已经非常明显。天才女友靠的是田曦薇和胡一天以及天才爱情的新鲜设定。百花杀最大的杀手锏是孟子义饰演的清醒型女主。这一秒过火则依靠张凌赫和王楚然，把民国虐恋和时代命运结合起来。而人鱼则选择了完全不同的惊悚生存路线。4部剧4种风格，但他们能够进入近期网络剧热度榜单，也说明现在的观众正在发生一个非常明显的变化。
大家已经不再只看演员有多红，也不只是看制作